朋友们，欢迎大家跟着我一起走进阿香工作坊的星期4水墨写意花鸟班，这可是咱们这儿唯一的下午班哦。今天我就好好跟大家唠唠水墨写意花鸟的意义。咱先说说什么是水墨写意花鸟。简单来讲，水墨写意花鸟就是用毛笔、宣纸和水墨，通过简洁概括的笔墨来描绘花鸟形象，表达画家的情感和意境。这就跟咱们说话一样，有的人喜欢长篇大论，把事情说得仔仔细细，而水墨写意花鸟呢，就像是言简意赅的表达核心观点，几笔下去，花鸟的神韵就出来了。从历史文化的角度看，水墨写意花鸟可是咱们中国传统文化的瑰宝，它有着悠久的历史，早在唐代就已经有了雏形，经过宋、元、明、清等朝代的发展，逐渐形成了独特的艺术风格。很多著名的画家，像徐渭、八大山人、吴昌硕等，都在水墨写意花鸟领域有着极高的造诣。他们的作品不仅在中国内备受推崇，在国际上也享有盛誉。再从艺术创作的角度来说，水墨写意花鸟给画家提供了一个自由表达的空间，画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心情和感受，自由地运用笔墨，创造出不同的艺术效果。比如说，当画家心情愉悦的时候，可能会用比较明快、流畅的线条来描绘花鸟，而当心情忧郁的时候，就可能会用比较浓重、深沉的笔墨。这就像咱们写日记，把自己的喜怒哀乐都记录下来，只不过水墨写意花鸟是用笔墨来记录，而且水墨写意花鸟不需要像工笔画那样一笔一画的精细描绘，它更注重的是神似，追求一种一笔草草，不求形似的境界。就好比咱们看一个人，有时候不用把他的五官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只要一个眼神、一个动作，就能感受到他的气质和性格。对于咱们普通人来说，学习水墨写意花鸟也有很多好处。首先，它可以培养咱们的审美能力，在欣赏和创作水墨写意花鸟作品的过程中，咱们可以学会欣赏美、发现美，提高自己对色彩、线条、构图等方面的敏感度。这就像咱们去旅游，欣赏不同的风景，时间长了，咱们就能分辨出哪里的风景更漂亮、更有韵味。其次，学习水墨写意花鸟还可以锻炼咱们的耐心和专注力。画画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需要静下心来，一笔一笔的去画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咱们可以排除外界的干扰，让自己的内心变得平静。就像咱们练瑜伽，通过专注于自己的呼吸和动作，达到身心的和谐。最后，水墨写意花鸟也是一种很好的社交方式，咱们可以参加像阿香工作坊这样的绘画班，和其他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学习交流，大家可以互相分享自己的创作心得和体会，增进彼此之间的友谊。这就像咱们参加一个兴趣小组，在共同的爱好中找到归属感。朋友们，水墨写意花鸟的意义真是说也说不完，它不仅是一种艺术形式，更是一种文化传承，一种生活态度。不知道大家对水墨写意花鸟有没有更深入的了解呢？